同学，我们再看微光菩萨得业的十句第五句：入无边功德海，清净行智光明。清凉大师在注解里面跟我们说的无边果德了，这句话就是讲的前面无平经十卷当中所说华藏世界一真庄严啊，无边的果德了啊。从这个行门当中得到的，入就是得的意思，种善因得善果啊。所以前面一句是讲的普贤大愿，这一句当然是讲的文殊大行啊。文殊大行十波罗蜜，跟诸位介绍过布施持戒啊，持戒能够做到纯善啊，不但恶业不会造了，恶的意念都不会生啊，真正做到了纯净纯善。这十个科目，第三个是忍辱波罗蜜啊，忍辱能忍一切诸恶环境上的逆境，人事上的恶人啊，我们讲的出逆境，随恶缘没有一丝毫的忏悔，没有丝毫怨天尤人，成就自己的德行啊。知道诸法实相，知道前因后果啊，清清楚楚明明白白，能忍啊，不动心啊。这是讲的逆境恶缘，顺境善缘呢也一样，除顺境随善缘，不起贪痴啊，
对于境界一丝毫都不染着，这是忍。为什么？知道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境界是自己的心念头变现出来的，跟梦中境界没有两样。常常记住大乘经上的教诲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顺境逆境心想生呐，善缘恶缘还是心想生呐。离开心想啊，无有一法可得了。那才是宇宙人生的真相。所以诸佛菩萨在一切境缘当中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他能忍，顺逆境界都能忍。我曾经说过，除逆境，随恶缘，无嗔恚，业障尽消啊。业障就小了。随顺境，除善缘，无贪痴，佛慧全现。佛慧完全现前了。我这些话都是这几十年学佛的经验是我修学的心得。说出来跟大家分享如何消灾，如何得福。忍辱波罗蜜重要所以古人常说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人无论是求学修道，或者是建功立业古人常讲大成就要大忍小成就这小忍不能忍的人，是处是法什么成就他都做不到。这个话实话了，我们自己想想自己这一生当中，今天还有同学来问我
学习过程当中，不免呢有许多人赞叹，也有许多人毁谤指责，这是在所不免的。释迦牟尼佛在现代社会指责他的人有多少啊？孔老夫子在今天毁谤辱骂他的人有多少？佛菩萨大圣大贤啊，尚且不免，我们有什么道德啊？有什么福报啊？能在求学修道事业当中一帆风顺啊，没有人毁谤，做不到啊。啊，那遇到这些事情呢，遇到事情你要懂得忍辱波罗蜜啊，你就成功了啊，赞叹你，恭维你能忍，不被他动摇啊，毁谤你侮辱你也能忍，如如不动啊。啊，知道自己方向是正确的，目标是正确的，一往直前啊，绝不受外缘的干扰，这种人成功了。你仔细去看历史，古今中外，凡是有大成就的人啊，他成就的秘诀就是不受外境干扰啊。啊，我这一生当中得这么一点小成就，诀窍啊，就是在一心一意学习经教，为人演说，我就这么一个目标啊。我遇到好护法帮助我啊，韩馆长啊，帮助我30年啊，啊，使我这一生当中，不要管人，不要管事，不要管钱，一心一意在经教里头，才有这样的成就啊。啊，我把我的经验传给真正有志一同的同学们啊，我能成就，你们个个都能成就，啊，不能成就什么呢？那你不懂得方法，啊，你放不下，你就不能成就了。啊，这个地方，那就是讲高度的忍耐呀。决定不为世间
名利所动。啊，名闻利养不动心呐、啊，五欲六尘不动心呐、啊，我才能有成就啊！啊，你们许多年轻的同学看到我了，啊，这个成就得来。不是偶然的，云山老和尚知道啊，我是听他学生告诉我的。老法师在中国大陆啊，跟这个学生们谈话了啊，谈到我。净空法师经讲得不错，讲得好啊！啊，他一生他不做住持，不做方丈，啊，不管人，不管钱财，没有操心的地方啊，专心来干呢，他成功了。然后讲他自己，我不行啊！你看，我又要做佛学的会长，又要做这个方丈住持。操心的事情太多了，啊，他也是个讲经的法师啊，不能把全部精神、全部时间投入在经教，啊，很感慨的说啊，他这个说话就是教人，啊，几个人能听懂他这话里头的意思呢？啊，话题里面的意思非常明显呢。啊，我们两个人都变成老和尚的教材啊。啊，要想这个经教啊讲得好，啊，走我这个路子啊，啊，走他那个路子。经教要讲好不容易啊，真正意思在此地啊。啊，所以一个人在一生当中，这我常讲啊，要发愿，要立志，我在这一生当中想做些什么，啊，这是我在年轻的时候有一位老教授啊，对我非常好，提醒我人生在世啊，应当有所事事啊，不能说一个人人生在世什么事不做啊，这个不可以的啊，既然要有所事事了，那我们就在许许多多事业里头选择哪一种。专门把这一桩事情做好。那我们选择的这个是教学啊，这是社会教育工作，而且是一种义务教育工作，没有待遇的，不求回报的啊，佛陀教育啊。这个路我们走出来了，你们大家看到了，这是给你们做的样子啊，为人演说的表演呢，50年这么长的时间表演给你看。
啊，讲台上45年，你要看清楚，你要看明白，你要从这里觉悟啊！不但佛法如此，世法也如此啊！我的老师方东北先生一生读书做学问的，什么事都不管的。我还有个同学傅乐辰先生啊，过去在台大教历史，很有名的教授啊，在台湾大学教博士班，一生教书啊，除教书之外他什么都不会，通通放下了啊。台南成功大学成立了，请他去做文学院院长，啊，大概校长啊，对他非常恳切，啊，他就去了，干了一个学期，辞掉了，回到台北，还到台大去教书。啊，我们是老同学老朋友啊，也常常在一起聚会啊，吃饭聊天就谈起来了啊，谈到他这个半年的经验，一个学期他说简直不是人干的，读书人嘛，你叫他去干这些行政事情从来没有干过啊，这一个学期大概是4个月吧。啊，在他的感受是苦不堪言呢。这些都是好例子，都是好教材啊。所以，哪一个行业专呢？啊，就是从事于教育工作，啊，搞行政的专门去搞行政。当教员，好好的当教员，好教员。啊，所以我们出家了，出家之后我就告诉大家了，你出家之后，你是走弘法还是走护法？啊，两条路啊，弘法就是当教员。护法就是当执事啊，你选择哪一行？弘护要密切配合，佛法才能兴旺啊，佛教育才能够普遍的推行啊，利益社会，利益众生，那就是众生无边誓愿度啊，所以没有耐心不能成就啊。弘护这个路选定之后要一直走到底啊，当教员对于学校的知识尊重啊，啊，他们在护持啊，功德很大啊。学校职员
对于教员要爱护啊，没有他，没有好老师，怎么会有好学生？学校怎么能办得好？所以教员跟职员要密切配合，要互相尊重，互助合作，这个教育成功。那么主导这桩事情，校长啊。校长的功德低了，为什么呢？职员是他任命的，教员是他聘请的，他不管要不要亲自上课不重要，这个学校的成就就是他的成就，学校失败是他的失败。学校办得好，他有功，国家奖赏他；学校办得不好，他有过，他要受处分。别人不受处分的。就是因为这桩事情，所以佛在经教里在说，护法的功德超过弘法。那个护法是讲校长，是讲这个道场的主持，不是一般之事。一般之事，那个功德跟弘法讲经法师功德是平等的。唯独这个主持和尚是超越的。那个功德最大，就像刚才我举的比喻，他是校长，职员他聘请的，这个教员也是他聘请的，他能找到好的职员，像学校这个教务主任、训导主任、总务主任，校长聘请的，这个各个科目的老师、教员也是校长聘请的，他能够请到好的助手、好的教员，他的教育成功了。做领导的人成功的关键就在知人，善用用人得当所以《金刚经》上有一句话，一切法得成于人，人如波罗蜜事出世间一切法了，小成就小人，大成就大人你不能忍，什么成就都没有。下面一个项目，精进，能忍才能够精进，所以忍辱是精进的先决条件不能忍哪有进步，
肯定大幅度的退转退堕，那很可怕了。所以精进对峙的是什么呢？懈怠、放逸，放逸就是随随便便、马马虎虎啊，干什么都不认真的，都不负责。精是进步，不但要进步，精啊，精是纯一啊，实在就是常说的一门深入啊，常识熏修啊，这就是精进的相啊，精进的样子啊。所以能够断一切懈怠放逸啊，这一条里头最重要的一个字精啊，这一个字是讲的原理原则。精神专一，你看《三字经》上都说，教之道贵以专啊。我们今天学佛法啊，学经教，经教很多，你学哪一门？你一定要转啊，一生专攻一门，你在这一门里头就做了专家了，学者了啊，这一门千锤百炼。怎么个念法？理论要贯彻，啊，方法教训要落实，境界要其如，你这一门东西呢算是毕业了啊。我说的这个标准比古人低得很多，古人要明心见性啊，那个标准现在人做不到啊。那我这个标准不难达到啊，不管你学哪一部经，这部经的道理你搞通了没有？真下功夫啊！这部经上讲的方法啊，教训，你做到了没有？道理贯通，解门，真正做到行门，皆行相应，你就入境界了，就其如了，这样呢，你就可以毕业了，为什么？你无论到哪个地方去讲这部经，我相信你讲得不错，
啊，你会讲得很精彩。为什么呢？你有解有行。解行相应啊。你不是在空说话了。啊，你行之有德了，你有心得。你在讲台上啊，做出你自己的心得报告啊。这个让听众听起来津津有味啊。啊，我们一般讲呢，你把这个经讲活了。啊，怎么会把经讲活了？你做到了。把这个经教真正变成了自己的思想行为。啊，这个我讲台上常讲啊。啊，经典上的理论变成我们自己的思想。经典上的教训方法变成我自己生活行为。学了是真管用啊。没有白学啊。啊，这个样子你自然生欢喜心，得受用。啊，这就契入境界。啊，绝对不是说学的这个经教与自己思想生活行为不相干。你要是这个态度去学，虽然看很多古人的著述注解，你也写成不少的讲稿去讲，讲得怎么样？听众听起来不是味道啊。啊，这个样子你让听众啊生不起兴趣。啊，你要是讲的次数少啊，像从前李老师教导我们的啊，最少三次，最多不可以超过十次。啊，标准呢是5次到7次。一般信徒，哎，面子嘛，反正你时间短嘛，来捧捧场啊。如果你要讲个半个月、一个月，人家就不来捧场了。你讲的没味道，他不来听了。啊，那么那个听众，嘿，听众越来越少，你自己的信心都失掉了。这种讲演讲经失败的啊，你要怎么样能够把这个听众抓住啊？听众说越讲越多，你成功了啊！你要能把听众掌握住啊，让听众越来越多，因为听众会宣传。啊，他会带人来听，戒心要相应呐，秘诀在此地啊！啊，戒心不相应是决定做不到的啊！啊，精进，戒帮助行。行帮助解啊，你自己的境界不断向上提升啊，纵然是你讲一部经，遍遍不一样，一遍比一遍精彩，这肯定的啊。
但一生还要讲多经吗？一部经就够了。啊，这是我在差不多是四五十年前的老观念。啊，我从李炳南老居士那个地方学到的。啊，我的力，李老师这种指导啊，专攻啊，没有学的很多很杂了。啊，确实，如果没有老师严格的督导，啊，我们年轻都喜欢光学道文，什么都想学，啊，什么书都喜欢看，常识很丰富，不专不精。啊，谚语所谓的，哎，行行通啊，行行松啊，没有一样啊能出人头地啊。学了很多，一点受用都得不到。啊，真的，与断烦恼习气毫不相关呐。那这个学呢，叫白学了，一点受用都没有。啊，你们同学在这个地方，啊，我要求大家的，一个人专攻一部经，学讲一部经，你们自己想想，你们有没有得到一点好处？只要你真正听话，不使阳奉阴违，你一定得受用啊！得受用多少？那是你自己修学的功夫程度不相同，你要如理如法的深入。啊，勤奋努力，你得的效果就很明显，很显著。啊，这样呢，会增长你的信心，会激发你的愿心。我这些话，都是我自己年轻时修学的经验啊。我不是道听途说，这是文殊菩萨教我们第四个科目，第五个科目禅闹禅定啊，六波罗蜜里面讲的禅定，啊，禅定是什么呢？《金刚经》上讲的好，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。释迦牟尼佛教须菩提尊者。宗门六祖大师慧能，他从金刚经上开悟的，啊，
他所修的禅定，教别人的禅定，就是依据《金刚经》上这两句话，他落实了。啊，他讲的比较白。啊，什么叫禅呢？外不着相，叫做禅；内不动心呢，叫做定。啊，你们想想这样两句话，不就是不取于相吗？外不着相吗？啊，内不动心吗？如如不动吗？禅定能生智慧呀！智慧大小与禅定功夫浅深，恰好成正比例。初学，实在讲这。哪个法门都没有定法啊！在禅宗，一般初学的呢，都是禅堂里面打坐啊，去练呢，言观鼻，鼻观心那是基础啊，基础的学学了之后啊，要管用啊，用在哪里呢？在日常生活当中，行住坐卧，它都是言观鼻，鼻观心。参禅的人，你到那个禅宗道场，你遇见他了，他没有看到你，你给他打招呼，他没听到，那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不是他架子大。他眼睛不是闭着的，眼睛确实看鼻子。他在练功啊！寺庙里面有些客人，专门有知客师、照客师，他们接待，与这些轻重啊没关系啊。轻重这是执事，这个招待的是执事，有人招待啊，他们没有不是招待客人的，没有这个工作。从这个地方练，然后练到功夫差不多了，眼睛可以长大一点了，啊，可以接触六尘境界了。接触六尘境界，要外不着相，内不动心。如果外面着相，里面动心，马上收回来。啊，收回什么？言观鼻，鼻观心。从外面境界收回来啊。孟夫子说过：“学问之道无他了，求其放心而已啊。”这个两句话
这是禅功啊。真正做学问是什么？就跟参禅一样啊，把你的妄心从外头境界收回来，收回来就不缘外缘内了。观世音菩萨就修这个法门，《楞严经》上所说的梵文文字性，性成无上道啊！啊，他是举耳根，我们耳根听声音，听外面的，他不听外面，他反过来听里面的。里面是自信啊，外面是深沉啊，我们凡夫六根往外跑啊，所以烦恼多了，妄想分别执着都生起来了，它往内缘，它不向外缘啊。换一句话说，六根在六尘境界里头永远保持不起心、不动念、不分别、不执着，这是定境啊。那外面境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那是慧。定慧等学啊，这叫做禅定啊。啊，禅定在梵语里面称为禅诺。啊，禅诺也翻作静虑。啊，静是心地清净，一尘不染；律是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换一句话说，禅诺这个禅定啊，是定里头有慧，慧里头有定。啊，它不是死定。啊，不是说什么念头都没有了。啊，那就变成无想定了，错误，那不是禅定。无想定要修成功了，果报在无想天，外道那个不能见性的啊。所以禅定是活活泼泼的啊，初学是好像很呆板，越学越活泼，它能够应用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活泼了。啊，还不会用的时候，那是比较矮板。啊，禅堂里面天天坐香，这很矮板的。这个是说，你的功夫不能应用在生活上。啊，真正应用在生活上。行住坐卧，无论在什么境界里头，所谓那且常在定啊，无有不定时啊。啊，那是你禅定功夫成熟了啊，完全落实在生活上，落实在工作里头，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。啊，我们看《华严经》里面，修禅定的这些菩萨们，他们在哪里修的？在市场啊，现在讲的百货公司啊，啊，
在百货公司里面闲逛啊，其实他不是闲逛，他在那里修禅定。百货公司里面逛，眼睛看得清清楚楚是智慧，心里头如如不动是禅定，定慧等学。但是我们一般人认为，哎，这老先生去逛街去了，啊，就看热闹去了，哪里晓得人家在做功夫？啊，这我们一般人不知道啊，细心观察你才能看出来。哦，他不简单，他不是普通人。啊，普通人逛街的时候，那个是手舞之足蹈之，啊，这个面貌里头有这个欲望情欲的表情。那个真修行人的时候，他的表情上看到是定慧，不一样，啊，确实是修定修慧。现在时间到了。